在我来 MC 之前，我有在网上稍微找一下资料。我发现 MC 在本科教育上特别重视基础教育，然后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说很重要，于是我选择来到这里。在我来到这里之后，我发现 MC 的那个风景非常的优美，然后学校周边环境非常安静，然后周边的居民也非常的，非常的友好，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地方。因为 MC 是一个教会学校，它拥有非常传统而且优秀的学风和校风，这使得 MC 在美国南部地区享有非常高的，一种教育上的一种荣誉。然后这边的居民、当地居民和学校都非常关心我们国际学生，会经常为我们组织一些活动，比如说我们会有国际文化节和国际交流节之类的。有时候他们还会带我们出去旅游，然后带我们参观周边的一些名胜古迹，让我们领略这边的自然风光，让我们能够更加的融入 MC 这个集体和美国的社会。我觉得这边的教授对于我们国际学生都非常的友好，学校的那些教授他都有非常高的职业素养和专业素养，然后他们很愿意去帮助你，特别是在我所处的商学院，教授经常会对你进行一对一的帮助，如果你有任何问题，你可以去问他们，他们会非常乐意去帮助你。由于学校在美国南部具有非常高的声誉，这使得我们在就业问题上面有着非常显著的优势。对于我而言，MC 的学位不仅仅它的含金量非常高，它不仅仅只意味着一个学位。这体现在我不仅具有非常良好的专业基础，而且在我的综合素质上有着非常显著的提高。无论我将来会从事什么样的职业，在 MC 的这几年的经历，都将会是一笔宝贵的财富。